者冯一鸣台北报道。CHOCOTV 全台独家跟播《恋爱先生》，由男主角靳东搭档起之女星江疏影。这个故事描述男主角除牙医工作外，还有另一身份为恋爱顾问，其实自己却是爱情白纸。女主角江疏影2013年曾参与电影《致我们终将逝去的青春》打开知名度，2014年也曾与胡歌传出绯闻。虽然两人隔年就分手，但恋情始终被提起。在《恋爱先生》播出前，江疏影在微博性感写下我是恋爱先生在哪，网友立刻他气胡歌，还气胡歌回答等等就到在路上，但有敲打要两人复合之意。男主角靳东在剧中替人策划追女，私下却是个满腹诗书的人，经常在微博写诗赋词。今年41岁的靳东私底下已婚，并育有两子，是知名的宠妻魔人。这次两人合作搭档，江疏影觉得靳东是个性格严厉的人，因为要求高，每天两人都在做功课，剧本都是密密麻麻的字。有了靳东的指导，江疏影觉得很有安全感，也感到自己不断成长。CHOCOTV 独家跟播《恋爱先生》，CHOCOTV 提供江疏影所与靳东合作新剧。CHOCOTV 提供恋爱先生女主角江疏影。CHOCOTV 提供